型男大主厨，看谁最幸福。吉米，型男大主厨今天的五星级料理呢，即将会看到一群比较赏心悦目的画面。每一个都是吗？你确定？不近。我真的好奇，他们公司会有一些很特别的人在里面。不要把焦点放在他身上，他谁没有父母，对不对？人家也有才华呀，对不对？是。啊，我没有说大凯啊。欢迎陈宛若、陈思璇、刘以豪、大凯，欢迎四位。你是什么公司会觉得对啊？人家说哎、欸，人家都是一零零模，那你是？我说我是一零做板模的，好像啊、喔！璀璨之星，对，今年是第五届了，然后我们有分成好几个组别，哎、欸，厉害了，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还没讲，不要先讲厉害。模特组以及国民女孩组，还有演艺组。对，然后问什么是国民女孩组？你不是国民女孩出来的吗？是，我是国中梦幻美少女，这个单元。那这都国民美少女啊，国民美少女就是比较年轻的嘛。对，因为比如说模特儿组就是像思璇这样，演艺组的话呢，就是比如说有演员，然后主持或者谐星或者是歌手都可以。获得我们总冠军的呢，可以得到全球不限航点的机票一张。好棒，厉害了，有不限航点。航点、啊，我要飞哪都可以，你要飞巴黎，你要飞什么都可以，你要飞高雄也可以，只有去吗？可以回来吗？来回，我来回，对你觉得他送你机票，送你回来，就送走，还送走。喜欢这个工作的人呢，都能够来报名。所以年龄限制没有限制，有年龄的限制。对，年龄限制呢，国民女孩组是12岁到22岁啊，太年轻了啦。等于是演艺组就这个 range 比较大了，14岁到30岁。如果要想要报名的话，就直接上10官网。官网对，好，10璀璨之星啊，欢迎，谢谢哥。名模教主率领刘以豪等名模来挑战型男帮主，谁才是最强意见领袖？价值30000元的罐头被一扫而空，里面的内容物是剪刀石头布。耶，是 A， 请选择。拜托，我要解释我的神。我要解释，我都要跟着他的。臭豆腐的臭气而已，没有臭豆腐，没有啊。那有气，那里面有个气。A， 嗯 ，B， 答案是 B。耶！帮你吃，真的不好笑。可以。你要不要等啊？不是，要等你很久哎。应该是 B， 他这一生都没有办，他没有那个感觉。他一旦有办了以后，他没办法。他就有那个感觉了。哎呦，如果没有你，你是怎么过？答案是答对了。耶！保正常吗？现在没有保才不正常。大牌说有点恶心，美哦，哇，这个一定厉害了，这根本是生蚝啊！不要这样子，你要用加倍。哎，你一句话，你要我去哪我就去哪，过去。不要过来啊！现在是被我打到飞出去了。超便利出好菜，表示是你家可能囤放在那边有一段时间的，一次买的太大量，一次吃不完的。比如说今天拿了什么？来，小卷，小卷罐头。你还有什么？来一个，这是我很喜欢吃，我也很喜欢吃。来压压，对不对？对，就这样变成一道好菜。对，我们做一道椒麻小卷，计时开始。好，那现在带着现金两颗蛋，两颗蛋。哎呦，然后搅碎啊，然后。酥炸粉呢？现在进来。酥炸粉进，用多少酥炸粉？大概200。200公克。200，就是还是要拿得动就对了啦。来，现在直接进来。太多，对不对？哇，两包都加哦。来，好，那整个整体感，那整个里面呢，等一下酥酥脆脆的感觉就出来了。好，把它加进来。哎呦，刚刚小卷拿出来，一只都切两三段了。哦，小卷，你今天先，它已经在里面，有没有？它里面是切好的。油温要多少？啊，油温大概160哈，有没有？那现在炸起来有点金黄色，有没有？有，就有没有金沙那种感觉，有没有？哇，有个咸酥鸡的感觉。现在火打开哈。在这边呢，让它再炸，炸到它整个更酥一点。还有3分钟。我们直接油进来。好，5分钟，它来得及。姜末蒜末直接进来。哎呦，姜蒜各一大汤匙。对，姜蒜各一大匙。然后干辣椒大概有1小碗。
然后辣椒炒炒到蓬，切断一小碗，嗯，整体起来。哎，其实这样我就想吃它。对对啊，其实现在已经有味道了。好，现在呢，干辣椒呢，闻到它的香味啊，再直接呢就把这些东西把它倒进来。哦，口水都流下来。哇，还有加一点糖进来，有一种炒龙珠的那种。对，糖进来。再喝一杯粥。怎么那么快？这是刚才的胡椒啊。对，刚刚那个调底那个调味包有没有？面的就把它进来。棒哎。再葱花。哎呦，这么多！一米酒再给你进来一点。天哪，好赶哦！好香哦！哇，加油加油！现在进来，哇，完美了！哇，哦，超香的，好想吃哦！哇，现场真的很香哎！功夫还是对的，加油！最后还要放麻油。嗯，这边有在好了，好了。哇，好多，可以的。打包超多，好。哇 ，OK， 完成了。是啊，椒麻小卷完成。好强哦。今天呢是名模教主配上型男帮主。好，你们四位都中间选民。好，待会我们猜拳，赢人决定答案。好，好不好？好。宛若好玩哦。哟，你来了一次，可能会不想走啊。现在开始啊。出题。中国广东举办一场慈善拍卖会，其中一项价值30000元的罐头被一扫而空，里面的内容物是 ：A. 浓烈的臭豆腐臭味臭气 ；B. 清新的高山空气。嗯，剪刀石头布。耶，厉害了！我要说答案啊？对啊，你要选 A。啊，其实我婉柔姐，你要给我们一点方向啊，真的。是 A， 臭豆腐，浓烈的臭豆腐的臭气，30000块。对。那你会混30000块买空气吗？可能因为啊，我知道答案了。你知道答案了？被你这么一问，方便的话可以跟我们说吗？不说，中间选一不说话，不能讨论，而且什么？啊，不能讨论哦。他举完了，你举完了是？对。中间选民，请选择。拜托，婉柔姐是我的神。婉柔姐对不起，我都要跟着他的。婉柔姐对不起。哎，等一下，思璇。因为它上面有写一扫而空，表示它卖掉的罐头不止一个，是很多人买。那。有那么多人会想要买一个浓烈臭豆腐的臭气，我觉得你是这样想对不对？他说他知道这个新闻，他是浓烈臭豆腐的臭气而已，没有臭豆腐，没有啊，没有气，那里面有个气。文柔姐，你是我的精神领袖，你先不要动摇啊。他说他看过，他看过多半一半是假的。因为现在雾霾很严重，而且空气品质越来越差，其实大家是会想买的，真的。跟空气清新的空气比起来，大家会反而，因为它是罐头，说的太有道理了，说的太有道理了。不然我本来要选臭豆腐，我选你这边。哎，你是庄主哎。A， B， 我的宠物的吗？不妙。答案是 B。宛若姐。中国广东举办一场慈善拍卖会，主办方采集海拔1000公尺的清新空气，制作成空气罐头，而且还拍卖出30000块高价。我们不能吃，你们不能吃，你可以看呢。好，你在健身房健身了半天，你现在吃油炸的？对呀，因为有运动不怕。模特怎么对于维持身材这么放纵呢？小卷软，怎么会有资格说？然后外面还脆脆酥酥。你有吃到面吗？吃到面衣吗？有那个脆脆比较有还有面。加那个这个比较大块的这个，我会特别吃到那种颗粒感。这题答对的，怎样？他麻辣火锅店的礼券3000元，一局就有。对，谢谢光师傅，掌声给他鼓励。耶，好棒！好，你们两只到这边来。啊？哎呦，天哪！我们要吃辣椒，香蕉，连连看香蕉，这边啊。我不敢继续吃哦。哦耶！谢谢，谢谢。哦天哪，好棒！C， 这辣椒不辣？因为它就叫 C 啊。他叫我小豆。来，牛 ，Go。遇到转弯就转弯，遇到转弯就转弯，走到哪就是哪了。去哪呢？他？哇，你画好快哦！哇，发了，发了！你怎么样都要帮宛若姐吃七根。哦天哪，宛若姐你怎么？不然你就解约。哎。哎，就最多也就9根，你选到8根，吃5根是应该的。
我吃五根吗？吃五根是应该啊，应该啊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哎，有事弟子夫妻老，宛若姐这种事情，我们可以效劳的。吃七根，八根。我是说说而已，不仁得人。好了，我可以了。宛若姐吃一根了，好不好？哇，你要吃七根呢？现在就要开始吃啊。那你要什么时候？哎，你们节目时间有这么长，可以吃八根香蕉？我会快转。哦，你会快转？嗯，大家看你吃完。方便的话可以给我一杯水吗？我帮你吃啊。这真的不好笑哎。可以可以可以。你要不要转啊？不是，要等你很久了。也不是为了可怜他。很久。为了你们的这个特地今天远道而来啊，而且呢是整组人马。我们准备的五星级这个主食材是产地直送的，来自前线马祖，非常好吃的蛋菜，蛋菜，它就是马祖的蛋菜，蛋菜又叫做贻贝，贻贝意思说呢，它的整个味道是天然的鲜美啊，不需要过度的调味而得名的，是的，知道吗？然后这个呢，在这个产在浅海的，是南在浅海的礁岩地区，每年的产季5月到10月，可好吃了。对，它营养成分有多少，你知道吧？高蛋白。哎呦，高蛋白。低卡路里。低卡路里。低胆固醇。低胆固醇。所以对人体是非常好的，而且它其实是生长在中纬度比较干净的温暖的水域里面，而且听说呢，马祖的蛋菜非常的厉害，因为它的个头比较大，肉质又饱满，汤汁多，甚至很多欧洲的业者都特别跑去马祖，然后找这个极品的蛋菜。阿姨师带来的菜名叫什么？康脆薄鸡加蒜米，什么是康脆薄鸡？阿都有钱加鲍鱼，无钱加蛋菜。哎呦，哦，事实上这也很精彩啊。一个吃法就是直接用蒜头浸泡，加一点瓦萨比进来吃冷的。一种呢，我把起司呢把它当成内馅包好了下油锅炸。两种口味做合并这样子。我今晚加一蒸了，它就开了，它就开了。真的耶，修呢。是还没熟，对不对？都是生的，对对，都是生的。现在今晚开了还是生的？刚好熟了。半生熟，这么多汁。啊，这汤足咸没有？海水，海水哦。哎，海水。名模教主好逻辑，最强意见领袖非他莫属。其中一只虎斑被死亡，那么另一只竟然会？这种不。我觉得应该是 B， 当然是 A 嘛，他一夫一妻制，只要有走了，他一个人没法自己活。他这一生都没有伴，他没有那个感觉，他一旦有伴了以后，他没办法。他就有那个感觉了。哎呦，如果没有你，你是怎么过？答案是答对了。耶！下一题再不要跟大凯选一样了。天哪！剪刀石头布。该出拳头了吧？大概不能选我这里。好啊，你不选我这里，我加倍。你先加倍嘛，先加嘛，你真是加倍台耶！请选择。是 A 耶，是 A。我嘞，遭繁殖标给纠缠的程程会再度落败。啊，这汤足咸没有？海水，海水哦。嘿，海水。来，真的就是来，我这汤我拎气拎吧，这个汤应该气拎，气拎，好棒。好，我们带着回来。好的，来，师傅请。吴师傅。吴秉承师傅。吴师傅，大家好。蛋菜的菜名叫什么？九蒸柠檬蛋菜，感觉起来柠檬撒一撒，那酒淋一淋就可以吃了。没有，我会用白酒去把这个蛋菜把它蒸刚好开，那开它的熟成度也刚刚好。那时候再会拌一个柠檬汁，因为现在这种天气刚好，你可以把它做有点像热拌菜一样。哦，开胃。来弄一点橄榄油进来，来蒜头你稍微把它爆一下，不要到像我们台湾的热炒一样。来，现在这个白酒100cc 进来。我就把它打开，这么多蛋菜只有100cc 白酒啊，主要是要让它开，然后这个酒的部分也帮我们做一个杀菌跟一个去腥味。那我今天的沙酱的这个墨西哥辣椒，我把它改成我们台湾的一个花莲的一个名产波皮辣椒，对，然后又多加了一个就是奇异果。为什么要奇异果？奇异果它的香气跟它的整个的一个果酸味，我觉得在这个沙里面它是加分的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开了
拿起来，有些有开了哦。然后把肉挑出来，对。哦，那汁我就还是留在这里。瘦就是野啦，对呀，看不到汁。那我们一会儿再回来好不好？好。好，就是试吃喽。来，汤多少的量跟蒜头乘以1.5倍，来。好，我们放一点酱油进来，直接酱油提味就够了啊。然后一点点的这一个黄芥末进来。哇，汤匙。好，再打一下哈。你看，好了，好香哦，螃蟹，好香，煮熟了耶，螃蟹。现在放糖好溶吗？它好溶，应该可以，因为刚汤汁是有点热的。哦，这个很鲜，这个汤。来，虎斑贝平常会成双成对一起来活动，身上的纹路呢也会变得跟同伴一模一样。如果其中一只虎斑贝死亡，那么另一只的虎斑贝竟然会 A 孤独终老不再找伴， B 自杀殉情追随老伴，请问 A 或 B？ 虎斑贝是什么？警察说不，对了不，警察说不。可是比我猜。我觉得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孤老终生不再找伴，谁知道呢？就是说谁来医学上怎么判断？怎么知道他有没有在找伴？对对，所以不是医学上啊。对，这应该是科学家发现的。科学家怎么知道他有没有找过伴？做实验。所以，但是如果他自杀殉情，就有很明显的状态啊，所以就会知道。所以我觉得应该是 B。当然是 A 嘛。为什么？他们就是一对一的。对。哦，他们一夫一妻制。只要有走了，他一个人没办法自己活。是 B 呀，自杀殉情，自杀追老伴，对呀，没办法。孤独终老，不再找伴吧。哎呦，哎，你讲完之后，从一而终，我还想选 B 耶。去，都去，都去，去。开始选啊！开始选了吗？哎，王小姐，不好意思哦，你不怕解约啦？不是，大才怎么这样？不是，他吃饱了，我吃香蕉，我不能再吃香蕉了，太饱了。谁告诉他们为什么选这儿来？我觉得陈哥的这个概念比较对，从一而终，一女不失而夫，烈女不失，自杀殉情更重吗？也是啊，一个虎斑被他怎么自杀？也许他会。哎呦，那我觉得自杀可能各种方式他都可以离开这。可是他如果一开始他单身的时候，他怎么活下去？单身呀，我只在思考嘛，我在思考。你看单身呢，一个总不能一生下就找一个定一对吧？他这一生都没有伴，他没有那个感觉。他一旦有伴了以后，他没办法，他就有那个感觉了。哎呦，如果没有你，你是怎么过？就这样是吧？我真的不想再。但是。恭喜答对了！耶！哎，我知道了，下一题再也不要跟大凯选一样了。天哪！虎斑贝通常是成双成对的在水中活动，如果其中一只贝被攻击死亡，不久之后另一只贝呢便会追随另一半来做自杀的动作，因此又有情人贝的称号。正确答案是 B。很鲜，然后但是酒味很重。哎，还好哎，真的酒味还好。酒味还好吗？这个陈哥会爱，是吧？喝。他不行，他还故意勾你。我知道像什么，我加好加热，很像热的 sake。对啊，有 sake 的味道。他们好会形容哦，真的是真的，没那么咸，真的很像，没有那么咸，没有那么咸。我们说还是蛤蜊汤，很香哎，对，它真的像热 sake， 真的热 sake， 所以蛤蜊的精华都在这里面嘛，真的是 sake 的味道。三位也别闲着，来抽香蕉吧。我们呢，一定没什么好抽的。三位也别闲着，我们来搓香蕉吧。可以讲得好，四选酱汤哎，来你选 F， 心里面的心情对不对？Go， 碰到出发咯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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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，加油，五只，好了，哎，你为什么让大凯吃两根？你让他吃一根，他刚吃那么多哎。我说你这样剥太辛苦，我帮你剥。啊，继续啊！用的是玉米淀粉啊，算是什么？那这个水的温度是90几度而已。好。那么进来以后，把它糊化啊。汤面。对，就这样子哈。那这样子以后，它会产生粘性。那么接着下来了。哦，哇。
那里面水这么多、啊，海水。哎呦，我留一点点的水了。哦，用这个。哇。他到时候这皮又带着海味的咸鲜在里面。是是是，那我现在就大概100克的奶，那么兑100克的这个起司哈。对。要帮忙泼。对。当然。就放进来煮。那个起司跟奶融了以后，再把我回到这儿来。谢谢。我第一次看到这样子烫面，这个我可以了。我也是第一，没有第一次看的。之前阿基斯也没用这个做法。哦，还不够加。我太多啊，也汤在落一点嘛呢啊，啊我掺一点嘛糖，哎，来了，好啊一点嘛盐，哦麻烦你使命的打，把它打匀了啊，打匀了。好，阿杰师我们带回来。好的好的，好好谢谢。哎，老师是什么？是吗？提不起。来，科学家研究发现，美国密苏里州有一种贝类会故意吐出贝肉，吸引鱼类来咬食。这样竟然为了要 A 寄生卵子靠鱼繁殖 ，B 身上长虫靠鱼清理 ，A 或 B。剪刀石头布，你也该出拳头了吧？他身上一定很多虫。你怎么知道？你有听过鱼去孵化一个贝的卵吗？开玩笑的嘛，这个。所以你选寄生卵。我觉得你讲的有道理，你加倍了，真的。大概不能选我这里，这样好不好？好。啊！你不选我这里，我加倍。你先加倍嘛。先加嘛，你真是。他在读什么？他听不得哎。加倍盘耶！四幺。请选择四位。我觉得。是 A 哎，那你是 A。你先加倍了，我再站过来。真的弄就是弄死你了。哎，你不要这样想，我们两个是在一起的，我们是一艘船上的。大哥，你是船长，我是舵手，你觉得怎么样？你为什么被逼的？因为我觉得有道理呀、啊。你刚刚说很有道理，哪有对不对？哪有鱼在产卵的？什么鱼在产卵？哪有贝壳？哪有鱼被孵卵？对，在帮贝孵卵，不合理。是谁说句话？吐出贝肉，如果是身上长虫的话，那鱼就把它肉吃掉就好了。哎，对，我刚才是这样想。我觉得卵子是因为它自己的话，它可以自己控制这个东西。但如果长虫，它怎么知道它是哪里长虫，然后要把哪里伸出去，刚好把那个虫清掉？所以我觉得长虫比较不合理。哎，吃香蕉？吃香蕉？没有，我就想吃香蕉啦。你们不要管我，就想吃。好不好？但是我觉得他说很有道理耶，我感觉好可怕。对啊，他怎么吃？他给他哪吃哪边？好，我懂了，没有什么关系。来，选一个吧。还没揭晓。哎呀，想直接放弃的陈哥，究竟会不会答对题目呢？阿基师的双味淡菜口感直逼生蚝，无与伦比，诱人极了。哇，真好晒哇，水当当当当啊水嘞！水咖两种吃法，是美哦。哇，这个一定厉害了，这根本是生蚝啊！不要这样子，那个是搞鲜的。像生蚝，附身藻呢没有办法提供足够养分的时候，砗磲贝它会。我是个吃人吐宝的人，请选择。天选啊，不要啦。这边说。养分，他都已经没东西吃了，他还分泌什么养分呢？讲的还真有道理耶，所以这就过去了。不要过来，赶快过去。现在还来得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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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得及啊，可以啦。答案是 A 了。九，不行啊！哇！究竟型男帮主惩惩会不会虽中九个香蕉一蹶不振呢？大感觉好可怕。对啊，他怎么吃？他给他哪吃哪边？好，我懂，没有什么关系。来，选一个吧。揭晓，你不要这么垂头丧气嘛。答案是。美国密苏里州有一种珍珠贝，为了提高存活率，它会故意伸出贝肉，吸引鲈鱼来咬，顺势呢将那个卵子呢附着在鱼的身上，直到成熟后再脱落生存。还有
全熟吗？它已经全熟了，很嫩 Q， 然后有水香哦，熟的感觉。对，因为蛋菜本身的熟程度你一定要掌握好，不然它就会吃起来老老的，真的很香。十八根，哎，这不是同公司的吗？要十八根是出得来的，十八。人缘知道多差？一，不香啊！不香啊！七哥好不好？人家你干嘛？你不要这样闷闷不乐嘛！哎，在主持节目的开朗一点嘛！你被抬了，你不要不开心。别让陈哥不开心。制作厅有很大的问题。他们刚才帮你。对啊。陷害你。没关系啊。真气。哇，你好。快反刍了！吴师傅这边继续。三样是意见领袖奖，我只要不计较，我也可以跟你一起角逐。那如果你记了呢？我记了就等于放弃机会了。你应该很难不记了吧？吃完了啊？也不一定啊。如果宛若姐抽到十八根，对啊，也许你们就可以拼。我觉得应该我们不会。我现在把那个牛番茄把它切丁，然后呢？奇异果把它切丁，哦，那增加风味。今天的这个整个沙拉的盐巴我就不加，我会加这个刚释放出来的这个高汤。哦，那汤的咸度刚好。来，剥皮辣椒进来。你那个剥皮辣椒大概只有两根的量吧？没有，大约差不多有三四根左右。有这么多吗？剥皮辣椒？有三四根左右，就把它切成3-4根。对。洋葱丁。啊，再来九层塔。油不错，油。这些细活你做得很好了，只能做细活，我怕碍事啊。有啊，大凯也有细活了。大凯已经不想活了。大凯快不行了。刘以豪是细活，他是细活。细活，细活可以细活人啊。好，可以吗？掐掐。你就把那个刷要拿来，叉子啊，来，刚刚的蒜末也进来，哦，蒜片也进来了，对，用叉子。大凯怎么样？你等下选 A 还是选 B 啊？我跟你讲，我现在就是你们的风向球，你们现在求我，好不好？每个人都来问我要选什么，我偏不告诉你们。最厉害是连我都问要选什么。你觉得我这把还会输吗，陈哥？有人那么带赛吗？有。真的有，他发生过，我也发生过，不可能，当然，上好香哦，就是沙沙酱，所以你这个酱能放一个晚上更好啊，对，放一个晚上，可是你现在现吃的话，你可以吃到每一个果粒的一个香气，放一个晚上水果会出水，它的水分会更多，就是龙须，这种龙须菜，等一下会搭着旁边做装饰而已。师傅，我需要把汁先沥干的，还是就带汁，哎，差不多完成了嘛？啊，对，就组装完成，已经完成了，已经完成了。你叶子放旁边，然后它陪衬就很漂亮了。啊，对。九层柠檬蛋菜，它完成了，完成。好，技师组装，这边请。哎呦，啊，包是这样子哦，包在里头去炸它，炸，嗯。这个，低温炸，哇，这么黏不拉拉，好，一定要这么黏，因为刚刚整个是起司跟乳酪产生出来的口味，那我希望用这个模式呢，让你们吃这么一个单向的时候，哎，这个皮你不要看它这样，等一下很柔嘞，是吧？真的真的，你吃过没？啊，第四要拿起来了吗？有些颜色是。生的先暂时先捞出来放一边，好不好？这样很好。嗯。先坑个边啊，然后等一下，我们再集体的再回锅再来轮一次这样。好香哎！哦，有哎。好了，思璇，全部倒进来。这个，哎，对，全部倒进来，然后回凉回就好了，大概20秒钟时间。这时候逼油。对，开大火才不会吃油，才会逼油，把那里面油逼。这是腌笋吗？没有，沙拉角粒。沙拉笋。沙拉笋刚刚现煮的。我们刚只有闻这笋就好，清甜清香。
会退火。哇，它逃跑了。哇，这个一定厉害了。哦，这蒜味的，而且它沾很多蒜汁，好香哦。好来，公仔好来。拢会晒啊？哇，真好晒，哇，水当当当当啊水嘞。哇，水个。嗯。哎呦，所以它这等于是有两种吃法是不是，是是是是。哎好美，好美哦！好来，谢谢。康水波鸡加蒜泥，哎呦，掌声欢迎！耶，好极了。今天呢，我们是台湾的名产呢，要变国宴了啊！特别来的这一道呢，是马祖的淡菜，现在正是时令菜，一起来上桌品尝，请。好塞嘞，好漂亮、哦！色香味就是这个概念，五星级料理让你们难得来的那个记账，记账好长的一段时间。真的，我们先吃阿基师这一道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康脆波鸡加蒜泥，碎啦，活泼。阿基师，请出题。砗磲贝可以长到2公尺长，平常的时候靠身上的共生藻进行光合作用来维持养分。如果共生藻呢没有办法提供足够养分的时候，砗磲贝它会 A 大义灭亲吃藻来补身， B 知恩图报分泌养分来帮助藻的生长，请问 A 或 B？ 知道。我们俩怎么在一边呢？我该怎么办？我们用我们先剪，好不好？再剪，剪刀石头布，尖叫。我是个知恩图报的人，真的吗？真的，分泌养分。大凯，你要选什么？知恩图报，分泌养分，助藻成生长，这是个，竟然是共生。对，你死了我也活不了。对，唇亡齿寒的概念。这次你不要选我就对了，好不好？你完了。知恩图报不行啊，知恩图报你要选。我可以站对面，对不对？你吃什么恩图什么报？知恩图报要选宛若姐。不是宛若姐，我跟你讲，哎，我怎么往这边？你们干什么呢？被推过了。来，请选择。先选，请选择。大凯在，好可怕。这啦。大凯，走开！不能看节目，没有没有，我要站哪一边，你们不知道。你走开。先站啦。嘿嘿，我跟你讲。不要啦。走开啦。哎，现在要换还来得及哦。这边说分泌养分，他都已经没东西吃了，他还分泌什么养分呢？哎呦。哎。你现在联合吃药敌人打击之后，没有，他把他仅有身上的所有的养分分解掉，然后给藻。来，那个花椰菜讲，花椰菜觉得，因为如果吃掉藻类的话，变成它完全没有办法共生了，所以它一定想要共生的话，一定是我帮助你，你帮助对，吃掉就都没了。听听那个荒唐的说法，来吃掉就都没了。因为如果那个共生藻没有足够养分的时候，表示共生那个藻类应该也快死了，它应该会把它吃掉，然后让新的藻类。生长在他身上，长出营养的藻，所以这个动作叫做洗澡。我在猜啦，讲的还真有道理耶。所以那就过去啊，不要过来，赶快过去。现在还来得及吗？来不及了，来不及，来不及，来得及啦，可以啦，没有办法了。还没有看答案，答案是正确答案是 A 了。逞强香蕉吃不停，名模教主还用命运加倍牌夺胜利。你每天保正常吗？现在？你没有保才不正常。大牌说有点恶正常。这个巢穴竟然是被用来的。不要说不，耶！你要用加倍，哎，一定要有食物，食物才是最重要的。请选择。大牌，你要哪一边？宛若姐选哪一边，我就选哪一边。我去！我来这边好了。过去哈，那我叫过去要不听话、啊。我可以啊，我要解约啊。你一句话，你要我去哪我就去哪。过去，他回家。不要过来！宛若姐，我记着你的这一句话。现在是被我大哥推出去了。糟糕糟糕糟糕！岁运指数爆表的大凯，会害新南帮主颜面尽失，无法翻身吗？当 C 了，你太好了，好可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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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可
准备的这个道具真的没准备错哎，这是什么？没错，我就是晋级的凡人。白痴，太烂了吧？哎，这个东西也蛮烂的。我真的怎么可能会错这么离谱啊？请说明。砗磲贝它会吸取共生藻型光合作用以后的养分来维生，但是如果共生藻无法顺利供应足够的养分了，砗磲贝就会吃掉共生藻来获得营养。这个叫做经营现实交流价值了。我们应该相信大凯绝对不会答对的。对，我们应该害怪，我们就赶快过去。真的，你们等一下，你们应该先问我要选什么。哦，好蒜哦！我想吃。哦，我也好想吃这个哦。这根本是生蚝啊！不要这样子。那个是什么感觉？先吧，先吧，生蚝。我跟你讲，第一个咬下去口感，它还是有点的那种弹牙。嗯，它比生蚝脆。对，它的唇贝很脆，它中间还有一个那个像不合理哦，像干贝的那个中间那一块也是脆的。好想备注，备注，厨师又怎么说？上面这个整个的你吃起来，乍看一下你就觉得像生蚝口感，可是你入口的时候，第一个你会觉得还是生蚝口感，可是你知道当你在咬的时候，你会觉得吃了一块很大块的一个干贝的贝肉，不管说弹性也好，整个的一个蒜味全部把这个该有的一个味道的鲜味全部顶到最高，再搭配底下这个笋子的话，那个笋子它本身这个鲜甜度也够，细腻度也够，又多增加了一个口感，又补了第二层的一个味道进去。那旁边这边的渣物的部分，其实你吃起来的话，它本身两个口感是完全不同。当然，因为整个酥炸的香酥脆之外呢，里面的这些的一个蘸菜，它的鲜味也被这个粉皮把它吸收掉了。这真的很想吃，超级好吃！谢谢阿西西，到后面，那还好吃哦。真的很好吃，好可怕！不要吃香蕉，好可怕你！嘿，逃不掉。我选啊，我选 D， 低啊，自己低哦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去哪了他？六哦六，反正都记那么多，你要不要赶紧记一记啊？对啊，反正你记啊，我们就一人一根就好了。一人一根，有点饱正常吗？现在？没有饱才不正常。大凯说有点饿。你是几根？我已经吃十根以上。我最厉害的是，从开路到现在，我从头到尾都在吃香蕉。走开！不要咬过来。去换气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哎，我已经把你塞了，你知道吗？没气。九珍柠檬蛋菜。请注意，来，火焰贝会伸出红色的触手来建造巢穴，而这个巢穴竟然是被用来 A 让猎物定居，稳固食物来源 ；B 让后宫舒适，避免交配竞争。好难哦！啊，这怎么都觉得很像啊？对啊，而且我们干嘛管贝类那么多？对，你要吃它？你怎么会这样？你来录节目，你觉得我们多管闲事？柠檬教主怎么讲这么消极的话？我们干嘛准备了那么多事呢？啊，你家长得关我什么事？不要说不，耶！你要用加倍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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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是你一定要用，一定要用吗？一定要用吗？用来用来用，一定要用是？不可以不用吗？一定用啦用啦，拿吧拿吧拿吧，副食品来用。加倍就是结，我跟你讲。不要大凯，不要在我这边。对，红色触手。哎，哎呦哎呦，你怎么这样想呢？因为我觉得第一件事情是一定要有食物，食物才是最重要的。至于交配，那是才重要，吃饱以后的事。大凯，你要哪一边？文秀姐学哪一边，我就学哪一边。请选择。大凯，你到底要选哪里？哎，你们有一点自己的主见，怎么变我选什么？我要等你动，我才要动。哎呦，你目前就是你不动，我不动，就是明灯哎。很少这么受瞩目哈。我要选文秀姐。哦哟，陈哥，我蛮想去那边，那个很烦。好了，六条过来。你真的不要去啊！你真的不要去啊！哎，如果真的这样还算还是我对的话，看大概。
你要这样蛮衰，他就真的蛮衰的。可是如果你们输的话，你们就要加倍哦。加倍哦，加倍哦。香蕉 double 哦。哇塞！确定？那确定要让大凯在那？怎么样？三对三，我来这边好了。过去的话，那我叫过去要不听话、啊？我可以啊，我要解约啊！你一句话，你要我去哪我就去哪。过去，回家。解约啊！你要过来了。文姐，我记着你的这一句话。现在是在我大波菜是不是啊？然后他跑了，好好的，陈哥跑不掉，变成众矢之的了。他跑不掉，选你这边啦，真的。来，请出选。答案是，答案是二。好，介绍一下吧。来，火焰贝为了要觅食呢，他们会自己建筑巢穴来吸引动物或者是植物来定居，稳固自己的食物来源。一定是 A 啊！劫后重生的感觉。我刚刚最后一把本来是选 A， 我想说我不会那么衰，对对，站在你这边。他这个成熟度不输阿基斯，他也是很像生蚝的感觉，好好吃。对啊，真的假的？真的真的，酸酸甜甜的那个沙沙酱很开胃，而且补足所有的水分。阿基斯怎么说？阿基斯，整个的咸鲜酸呢，整合起来以后，整个味道是很入味的。尤其巧的是九层塔的那个味道，对，完全。match 就跟意大利料理一样，所以我们刚刚乔一直提到那个烧沙酱有没有？真的就是这一个感觉了。好吃。Q 弹当中也带了一点点生蚝的软鲜的口感，让你吃多了都不会腻，真的非常容易入口。有白酒的香气在里面吗？还好哎。还有，暧昧的是柠檬汁了。柠檬汁那加了这些蔬菜果粒了，味道全到位了。掌声鼓励。谢谢吴师傅。谢谢。它里面有放。有啊，谢谢大凯，谢谢大凯，真好吃。来了，最后一题了。大凯，十八根香蕉交给你了。十八根，哎，我们来看大凯有多衰，让他选好不好？我跟你讲，我脚真的选到十八根，怎么办？很棒啊！你只要选到十八根，你一个月之内我发你两次通告。你说真的？来，哇，我不会那么衰吧？我就会，你忘了？你先不要去想，就是要直觉看你要哪一个。G。直接举。来，我也选一个。我选 B。好，你选 B。那先看陈哥的吗？好，先看我的。先看。那我们两个这么 B G 哦。会不会衰的是陈哥呢？你不要到最后你自己衰拖在我身上。三。真的这么衰吗？大凯七。九。哎呀，衰运指标大凯害得陈哥今日吃蕉吃不停，除了惨兮兮的他们，会说会不会衰中九根香蕉，让陈哥刷新蕉奶排行榜的记录嘞？超刺激结果，广告之后即将揭晓。大凯七。反正也吃不完了，哎，才四根而已 ，OK 啦。哇，我不用 K 了，不用 K 了，就这样子。恭喜，得意见领袖奖，好不好？好了，今天你们四个特别来推荐呢，这第五届的10璀璨之星，再介绍一下这个活动。对，可以，大家如果有兴趣想要成为模特儿、艺人、国民美少女的话呢，就请上10的官网报名。得到总冠军的人呢，还可以得到全球不限航点的机票一张哦，来回机票。对，不要错过。报名时间到什么时候啊？我们报名的时间从现在开始，然后一直到7月7号。如果想要当以豪、思璇、大凯的师弟师妹的话，欢迎大家一起参加。对，你觉得今天整个播出以后会不会影响你们的招生？对呀。大凯，我拿一下，好，今天去后面吃香蕉。我现在连拿本子的权利都没有。吃香蕉。开玩笑，开玩笑。那么我们整个这一次的招生，能够在为我们台湾发掘更多的明日之星，好不好？再谢谢思薇，也谢谢两位主持人。祝全国有星梦的朋友天天都幸福，晚安，拜拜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
当台湾之光蠢成遇上经济的得主老吴，究竟谁能把世界十大泡面做成超美味料理？泡面的创意指令菜，菜名是韩式海鲜煎饼，意式客家煎饼。哎，我们这个100秒的即刻救援，吴师傅有100秒吗？也有。哎，他吴师傅呢？然后呢？你是电视机关了？世界之光。西柚，你还那么计较？而且陈哥快是我们自己讲的，外面没有陈哥。哎，切得很好哎，主修，我就说很会切，所以你是好男人哎。凯西，恭喜啊！这边都能找到这样的男人，我觉得很够了。盐巴，真的那么咸吗？够够够够够！毕竟我是阿基斯的师傅。哎呀，阿基斯的师傅，你敢讲？这个阶段，海鲜炒面，等一下一样会有求救，1分钟的时间。我双手，吴师傅单手。对，那时间到，这个把它拿起来了哈。来，右手把它做完，右手做完。我现在干嘛？我现在干嘛？我现在干嘛？谁知道你要干嘛？干嘛？干嘛？橄榄油，橄榄油，橄榄油，没有橄榄油，没有橄榄油，没有橄榄油。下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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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的一分钟跟我一样的。对呀，不管怎么到世界之光，我只是卖面的。